每一天都浪费在工作上，岂非会丧失很多快乐，还有追寻快乐的欲望？我忍了这么久，有没有什么奖励？嗯。嗯 你是不是把我想的太容易满足了？先别帮书里的侦探找什么线索了，在你眼前的这个侦探现在更需要你。想一直看着星星吗？还是更想让我把灯关上？